后来乡亲啊，就伫要过年咯，婚林大比丰田社区发展协会特别请老师教阿公阿嬷来做饭村，希望用这个饭村去拜拜，会当年年拢有春。社区乡亲围伫老师的边啊，详细听讲，这个村仔会饭村要安怎做？是大讲饭村是过年时啊拜拜用的，厝伊的谐音“饭有春”的意思，讨一个好格调。就是咱过年吼，咧拜神吼，咧插咧香炉拜拜咧插咧，安尼两支饭村安尼插咧安尼。家己做的，放咧厝里看咧，你心情感觉安怎？那真水啊，家己拗的哈。老武定本身嘛是大鼻人，因为对村仔会有兴趣，去学了倒来教社区的时段。分为南部花、北部花，还有客家产花，然后还有金门吉花这几种。台湾农历过年里面，其实传统的家庭里面其实都会插本村。因为五股开台尊王今年轮到因社区一股，所以讲这时代正在做大型的村仔会，要献予国姓公，未来有这个机会，用伫红坛欣赏到这阿公阿嬷的作品。Hello， 我是张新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